我的冰箱坏了，今天是自驾海南的第35天，我的冰箱突然今天不制冷了。今天早上刚刚起床，但是已经洗漱好了。今天还不算起得太晚吧？看一下这个时候几点了，8点40了。因为我这个时候都已经洗漱好了。外面的风特别大，现在坐在车子里面，先喝一点开水。然后呢，我现在说了，我要把我的1日3餐调到1日2餐。今天呢，做早饭我就不太着急。早上要是饿了的话，这时候我可以先吃一碗燕麦粥，然后呢，我就接着做午饭了，提前做午饭。吃了午饭过后，然后才出去玩到下午，差不多就是早一点，就是做晚饭就可以了。昨天我就说想计划1日2餐，然后在视频的下方呢，很多朋友都特别支持，而且还有很多人他们都说他们也是1日2餐。我觉得这样其实挺好。我觉得我每天这样，就不会特别忙。以前1日3餐的话，我觉得我特别忙，特别是吃了早饭没一会儿就又得做午饭。每天早上起来呢，还是有习惯先喝一杯白开水。我的丰田宾馆给你们看一下，昨天晚上我住在哪里？看一下这边的停车场。这个后面还有桌子和椅子，等下我的午餐做好了，可以坐在这个后面吃饭。那个后面小树林的后面就是大海，这个环境是不是太好了呀？还有人帮我准备好了餐桌。在我停车的这个前面有一家冲浪，有一家圆度冲浪，他们这里是可以出租冲浪的一些装备，还有就是冲浪教学，这里有教练，1对1的教练，可以到海里去冲浪的。今年我的冰箱出问题了，我的车载冰箱它不制冷了，上面的温度一直都显示，就是外面的常温，看看它今天还是显示24度。昨天我不知道，我来到海南的时候，我就把里面所有的东西全部拿出来了，然后过了几天，昨天把所有的东西放进去呢，它就不制冷了。昨天的肉已经放臭了，我都已经扔掉了。现在看看我的冰箱里面都是空的了。现在这个里面都没有，刚才联系了那个卖家，卖家呢正在对接，就是他们的售后工作人员，等会儿他会给我打电话，他让我恢复一下出厂设置什么的，看行不行。在海南这边气温这么高，没有这个冰箱，我的1日3餐那可怎么解决啊？这个必须得把它修好吧。在这个海的边上，风好大呀，随时海风都特别大。看看我的冰箱拉出来了，这个时候我正在联系售后，就是看冰箱的这个问题怎么解决，因为解决不了，现在我就做不了饭。我储存的那些肉那些啥，像这边的天气嘛，它差不多最多半天那个就变质了。现在在我的丰田宾馆里面，刚才把我的冰箱拿出来了，拿到这个小柜子外面来了。刚才就是冰箱的厂家教了我一个方法，就是恢复出厂设置。我现在来跟着它的步骤来操作一下。要先把这个电源给它关了，要处于关机状态，然后按着这个设置键。关机了，它就设置键按下去它不亮呀，不对呀。刚才呢，就是我的冰箱跟着那个售后的提示我已经现在恢复出厂设置了，但是现在还要等半个小时以后才能够去开机，现在就等半个小时过后看看效果吧。这个时候太饿了，刚才9点，快到9点半了，先吃一碗燕麦粥吧。在我这个是在后座这个是在后排的座椅，现在坐在这里，前面有一张小桌板，现在先吃一碗燕麦粥。吃了燕麦粥，然后就开始做午饭。其实那个车载冰箱是我昨天晚上我就发现它已经坏了。昨天下午我不是在码头上买了有那个海鲜吗？买了有鲍鱼，还有虾和海螺。昨天晚上呢，我只煮了虾和螺，剩下的鲍鱼呢，我想把它放到冰箱里面。等到我直播下播的时候，我打开冰箱，我冰箱里面一股异味一股臭味。我前几天我在农贸市场买了91块钱的那个黑猪五花肉，还有骨头，就全部坏掉了。昨天晚上我的鲍鱼呢就放在外面了，好像都我不知道它有没有死反正看着还是挺新鲜的，不知道我等会儿看看它能不能吃。这个时候我一边吃燕麦粥，一边在网上搜索一下这个鲍鱼它要怎么做吧。我没怎么做过鲍鱼，但是我经常有吃过别人做的，好像都是那种清蒸，加上蒜泥是吧？看一下还有没有其他的做法。现在要学什么东西我觉得在网络上一搜，啥都出来了，啥都可以学到。做的好不好只要自己用心去做了，我觉得做出来的成品自己都会喜欢。
我刚才拍视频的这一个角度，你们知道是用什么支架拍的吗？还是这一个支架哦？这一个支架以前呢，就是把它放在这个仪表盘上的。我车子没有行走的时候，然后再反过来自拍拍车子里面的时候，我就把它夹在这个这个挡光板上了，就把它夹在这里。这一个带有一个大夹子的这个手机支架，它是可以固定在车子里面的任何一个地方的。它就这样反过来拍车内自拍也是特别方便。